果然什么动物都不能交给爷爷奶奶养，全都给你养成秋秋场。即使是这样的大猫咪也不行，作为养猪小能手，吃饭从来不会让它们自己动手，反正不管你饿不饿，只关心你吃不吃。据饲养员描述，这只老虎在很小的时候就被虎妈抛弃，于是饲养员就将小老虎委托给了自己的奶奶照顾。刚开始小老虎体弱多病，还有点自闭，为了让它健康长大，奶奶对它疼爱有加，不仅在幸福的道路上越吃越胖，而且还特别的乖巧听话。虽然已经从瘦弱的小老虎变成如今几百斤的大胖虎，但在奶奶眼里，它还是那个小朋友，不仅每天的盆盆奶没断过，还要给它梳理毛发。喝奶时一边碎碎念，一边帮它擦嘴。在胖虎眼里，奶奶就是天下第一好，就连长相也越来越慈眉善目，估计武松见到它也不忍心下手。虽然现在奶奶不能每天陪在胖虎身边，但只要奶奶有空，就会经常来看他一手带大的小脑斧。